今天是10月8号，国庆放假后的第一天工作日。为什么想拍这个视频呢？是因为我发现我现在的更新频率真的很低，因为我现在上班事情很多。我觉得就是人的精力是有限的，因为以前的工作就是不是很忙，所以就有很多的精力放在 B 站上面，但我现在就没有更多的精力放到 B 站上了。然后这个 B 站的投入产出比也比较低，所以我的更新频率就很低。然后我也不是特别在乎 B 站了。以前为什么总想着把它当退路呢？因为就是以前非常在乎这个东西，后来把精力、注意力转移走了之后，发现其实它也就那个样子吧，其实也就还好吧，不是很当一回事的。然后我和我朋友今天聊天，我说我真的不想上班，我有时候真的想结婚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结婚的话，你就可以不用上班了，可以在家里待着了，但是在家里待着会更痛苦的。如果你以后想生个小孩的话，那你就会像保姆一样整天围着他转，还不如上班了。然后他说，那你可以把你的副业搞好呀。我说，可是我如果搞副业的话，我整天都会被人骂，每天挨骂。我说我那次被6000多个人骂，结果就中了61.4毛8，我真的受够了。你要是在互联网上发些东西，就会被人说嘛。然后我就跟我妈说，我说妈，我真的发不下去了这个视频，有很多人骂我，很多人骂我。然后我妈就说没关系啊，虽然很多人骂你，但是他们黑粉也是粉啊，他们过来你就有流量，有流量就有钱呀。然后我说可是6000人过来骂我，我只赚了60几块。那就没有办法呀。就是副业的话，我觉得它只是你逃避主业的一个作为逃避的这样一个工具，它是没有办法顶替你主业的这个存在的。然后我觉得人的精力如果都放在主业上的话，那副业一定就是会被隔离开的，这都是很正常的。然后我今天就谈到说，现在才刚出来上班1年，以后的几十年该怎样过？但是我朋友就说他这半年怎么样过，他还没有想好呢。我觉得这个想法是很好，因为人就是走一步看一步，才会觉得很幸福、很开心。就是我今天去上班，就赚到了今天的工资，就只要有这种想法的话，就会很幸福。因为你想的越多越远，你就会越累。但是未来是怎么样的，不是靠你想象出来的。你怎么想，你的未来都不会有所改变的。就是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你以为你有很多的选择，但其实等你真正要死的那一天，你回看你的一生，你只有一条路可以走，就是不管你怎样选择，你都是要走这条路的。我觉得这个想法就是会让人变得很松弛、很轻松，就不用说整天，哎呀，就是那一句话，我觉得那个什么防患于未然，整天说什么啊，要把以后的事情做好、搞好、想好了，要不然的话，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，怎么样的。我觉得这个就是让人很焦虑的一句话。哎，可能是我曲解它的意思了，也可能，但是我觉得我曲解成的那个意思就是让我焦虑的来源。然后也有很多人说，你焦虑内耗，就是因为你想的太多，做的太少了。我觉得其实不是，有的时候你想的，哎呦还没吃药呢，等我把药吃了，哎呦药还没吃呢。有的时候就是你想的很多，但其实你根本就做不了，因为时候还没有到呢，你想做也做不了那些东西，你知道吧？真的就是这样子的。好酸呢，都拿点水。
我今天上班的时候又收到同事的喜糖了。从我今年过年回到公司上班之后，我一直在吃喜糖，我得吃了4、5家的喜糖，结婚的和生小孩的我都吃了。我就在那里想，什么时候我才能吃我自己的喜糖？但是有时候一想想，其实我是一个很向往婚姻的这样的一个人，但可能我还是有一点不成熟，就是我可能很向往婚姻，但是我又是一个不想负责任的人。就是我吧，我就是一个懒叉，就是结婚可能是我逃避现实的一个手段。但如果当你把这个婚姻当成逃避现实的手段的时候，那你这段婚姻也一定是失败的。因为婚姻也是一个非常复杂，它像工作一样很消耗人精力的一个东西。所以这个想法就是不对的。我觉得我还是一个很不成熟的人。我觉得是这样的，我觉得不成熟，还有没有做好这个准备的时候，就不要去坑害另一个人。对，你自己的人生就是苦就苦了一点了，你不要说带着另一个人跟你一起苦，可能对方也很苦，但是2个人一起苦的话，就会有怨气，就会觉得现在苦的日子都是对方造成的。所以还不如自己一个人苦着呢，就是挺好的其实。因为我今天下班回家的时候，在路上我就是这样想的，我不是每天骑自行车回来嘛，骑共享单车嘛，然后我骑车的路上就是很开心，摇头晃脑的听着 DJ， 我听着 DJ 我就觉得啊，我真的是一个很快乐的人。我想如果此时此刻我和我男朋友一起骑共享单车回家的话，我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想法呢？我觉得那我一定会把我现在的这种情况怪在对方身上，我可能就不会觉得很快乐了，我可能也不会摇头晃脑了，我只会在心里想，哎，你看人家男朋友，人家最起码还会买一个电动车驮着女朋友回家，你看我男朋友还得让我自己蹬个破自行车回去，我都不要求他开车了，电动车他都买不起，我肯定会这样想的。但如果我自己的话，我就会觉得很快乐很开心，我觉得哇，这种生活真的很自由很松弛，我想快就快，我想慢就慢，我想怎么骑就怎么骑，但是我离得很近就到家了，对吧？我觉得很渴望2个人，就是因为自己一个人太久了，会有一点孤独的感觉。朋友在身边的话也不一定是好事，我觉得，因为朋友也要结婚的嘛。然后说这么多，就是今天，今天没什么事了，就是想说一下，絮叨絮叨。我这个人话也比较多，比较话唠。我知道我的粉丝也很少有看我视频的。因为我觉得我现在的评论区也挺埋汰的，挺脏的。有的时候我确实是有抵触心态的。然后我觉得这些也是我自己造成的，因为我整天直播的时候骂人，就是那种臭鸡蛋才会招苍蝇的感觉吧。但是要是让我不骂人，我可能也做不到，因为我觉得骂人就是一件很解压的事情。然后有些男的也确实是值得骂。他虽然值得骂，但我觉得其实我这个事儿是有点多管闲事，是有点闲的没事干了。就是他们可能，我要是骂一个人，现实中骂一个人的话，一定是我们关系很好，一定是我们关系很好。他做错了什么事儿，我想通过骂他让他醒悟，就是这个核心中心就是为了他好。但是网上的这些人，可能我们都已经互相不认识。我有点太欠儿了，多管闲事，所以以后可能我不太想管这些东西了，就是无聊的时候直播播一下玩一玩吧，或者说是想买点好吃的自己舍不得买的时候直个播吧。我有一点太直接了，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人，我觉得直接一点是好事，不要把什么东西都扣上感情的帽子。直面自己的欲望吧，有什么就说什么吧。好吧，那就这样吧。
好吧，就这样吧，没什么可以说的了，再见吧。哦，这个掐子可不是我装嫩哦，是有的刘海就有一绺，非得支棱起来，非得要飞起来，我拿掐子把它盖住而已，不是我装嫩哦，不是哦。